夜，我忽然听见门外楼梯传来诡异的咚咚声，我急忙惊恐地躲进床底。门被推开的一瞬间，我疯了！你发现门外站的是你自己？我警告你哦，不要吓我啊！你是不是看到了什么恐怖的画面？是，还有比你取下头套更恐怖的画面吗？我戴头套是怕你们沉迷于我的神仙颜值，好吗？是不是女鬼来找你索命啊？别扯那些没用的，我们是个正经的推理游戏 ，OK？那恐怖的东西和咚咚咚的声音有关系吗？是，不是门开了之后才被吓唬吗？是，是有人故意吓唬你吗？不是？那是有人来找你。不是啊，这门是别人开的。是，那为啥有人会开你的门啊？物业吗？不是？走错门了。不是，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有人来偷东西啊？不是，那他是你室友吗？不是，哦，这房子是不是门外那个人的？是，那这个不是你家呀？对。你是不是又去闻法乱纪作奸犯科了？